感谢上帝的恩典，伫炎热的天气，互咱会当一遍搁出席伫圣殿内。咱一只要来调见上帝的面，咱也要来一只将咱的祈祷、将咱的恶乐，搁一遍来伫遮高举上帝的名。上帝有互咱有这个福分，做伙出席伫圣殿，咱就爱用咱虔虔的心来迎接主耶稣。诗篇95篇安尼讲。来啊！咱着向咱的耶和华唱歌，求咱的石盘出欢喜的声。咱着到伊的面前来感谢伊，用诗歌向伊出欢喜的声。因为耶和华是大的上帝，是大的王，是赢过拢总的上帝。这个时阵，咱备办咱的心。咱用祈祷来成做咱今仔日的开始。咱求上帝，互咱有谦卑顺服的心，会当搁一遍来到伊的施恩宝座前。咱要甲主讲，主啊，阮靠无你的话语，求你恩膏搁一遍来膏抹阮，互阮的性命有得到顶头生。我们求圣神来遮掌管，将基督的灵来充满阮每一个人。咱做来吟这条诗歌，我的神，我要敬拜你。我的神，我要敬拜你。我的心深深地爱你，伫你的座前，我思想你恩典。我的心，我要敬拜你，我的心，我要敬拜你。我的心，我要敬拜你。我的心深深地爱你，伫你的座前，我思想你恩典。我的心要敬拜你，你是我心灵的满足，你是我。敬拜你，我的心，我要敬拜你，我的心深深地爱你，伫你的座前，我思想你恩典，我的心要敬拜你。是我心灵的满足，你是我唯一的喜乐。伫你的座前，我思想你恩典，我的心我要敬拜你。主啊，你互我的心灵得到满足。心灵的满足，你是我唯一的喜乐。伫你的座前，我思想你恩典，我的心我要敬拜你。当阮来到主的面前的时阵。咱就将咱过去所犯的罪，是主耶稣求上帝来帮助咱，
伫伊面前会当认罪来悔改。咱也求上帝，伊是怜悯的上帝，伊要赦免咱拢总的罪。咱从咱今日开始，咱就来向上帝来认罪悔改，恳求上帝来赦免咱。咱做伙开声，为着咱的罪来祈祷。阿爸天父，阮的灵需要你，阮需要你的灵来进入阮的心。求上帝你来赏赐阮有教义的规律，来阻挡所有的罪，互阮无陷入伫罪的深渊。求你来引带阮，互阮会当行伫信心这条道路。阮知主你是万军的耶和华上帝，天地的大主宰。主求你赐互阮用阮的嘴，是要来学了你，互阮无有论断，互阮的嘴会当是来传扬主你的救恩，是要来造就人的性命。主啊，阮深知，你拢知阮的心头心怀意念。当阮过去欢喜也是艰苦的时，主你确信你袂离开阮，因阮是你所疼的囝儿。恳求上帝你来带领阮，来带领阮。主啊，我要用信心、用仰望来面对阮的困境，来丰富阮的生命。我的神，我要敬拜你。我的心，我要敬拜你。我的心，深深地爱你。伫你的左前，我思想你恩典。我的心，敬拜你，你是我生命的满足，你是我唯一的喜乐。伫你的左前，我思想你恩典，我的心我要敬拜你。这是咱为着下面的几项事，咱来向上帝来恳求，求上帝帮助咱有较济的祈祷的灵伫咱的当中。咱来为着咱的教会，咱的教会是上有上帝祝福的教会。咱的教会是要伫遮来高举上帝的名，来荣耀上帝的名。所以咱就为着咱的教会来祈祷，将上帝放伫咱的教会中间，互咱会当日日伫遮经历上帝的疼。咱为了咱教会兄弟姊妹有较无的灵，较无上帝的话语，恳求上帝来帮助咱兄弟姊妹。咱为了咱教会的牧区团队，向上帝来恳求，互咱真做一个团队的服侍，来直接应跟上帝。咱为着这项几项事来祈祷。哈利路亚，主耶稣，你是我的上帝。福强教会要伫这个城市，要来高举主你的圣名。感谢主，你去拢伫甲阮同在。阮的教会无我靠势力带领，是要我靠上帝你的圣神的带领。主啊，你将属天的恩赐来赐福予阮，伫基督事工的顶面，你爱互阮成做一个宣教福音的教会，引带一个人来认识上帝你。主啊，阮的教会会当更加定睛伫基督疼的内面。
我们同心合意，为着主你所查的标来走。我们3到5分伫基督福音的事工的顶面，求主你一时、常时来奉迎阮，来奉迎这个教会。主，我们来应光上帝你。主啊，所求你也一时帮助阮兄弟姊妹，互阮兄弟姊妹爱亲近上帝。主就要来亲近阮，亲近咱，互咱每一个班的祈祷、学乐、敬拜，拢有上帝同在。互阮伫遮领受新的文歌、新的话语，成做主意爱的儿女。主啊，阮的教会要成做一个服侍团队的教会，是要用服侍、用小组，一人一服侍，来完成主意爱的事工。求主你帮助阮的牧师、长职、牧区团契，有加倍领受恩赐，来回应上帝的呼召。互阮有同心合志的心，同心伫遮祈祷敬拜，互阮会当伫困难当中，会当彼此扶持，会当来彼此朋友。这个时阵，咱为着咱教会青少年的事工、甲儿童事工。来向上帝来恳求，恳求上帝帮助咱的教会的青年，互因会当定睛伫上帝的下面头一下面所因带领的道路顶面，互因点到因火这个心。咱来求上帝帮助咱伫后日这个7月20到23，主你咧所要办的夏令营，咱恳求上帝掌管伫这个夏令营顶面。无论伫细囝、老师所有的人顶面，拢有上帝加倍最好伫这个顶面。咱为着咱教会这两项事来向上帝来恳求。哈利路亚！主耶稣，青少年的世代是咱教会未来的根基，求主你来保守阮教会青少年世代，会当将因的眼目定睛伫上帝的心上。互上帝来带领因的性命，搁一遍来点到因或者的心来服侍上帝。求上帝你来引带因头前的道路，主你要大大来祝福因的职场、因的工课，特别祝福因的婚姻甲家庭。主你为因备办是拢是上好，是够雅的。主啊，你互因的心思、意念、行为，拢会当合主你的心意，是主你所欢喜、所喜爱的。主啊，所你讲，你唔当，你讲无禁止囡仔来亲近我，求上帝你搁一遍来兴起咱教会主日学的事工。主你要加倍祝福伫阮主日学老师的身上，教导细囝，互因行伫正直的道路，互因一生无偏煞。特别阮也为着阮教会要来7月20到23夏令营营会，向上帝你来恳求，互小朋友、老师同工。伫活动的出入，拢有主你的保护甲平安，互因的教学、学习安排，一切拢有主的同在。这福音的种子就要撒落伫这细囝的身上。像是咱这世人为着咱教会、家庭各种的关系，向上帝来恳求。咱的家庭有夫妻的关系、亲子的关系，咱相信上帝。拢要伫遮用听，互咱所有的关系拢是伫听的内面来成长。咱也为着咱教会兄弟姊妹，无论因的经济，求上帝你来带领咱，互咱的经济无欠缺。咱也为着咱教会软弱的兄弟姊妹，向上帝来恳求。虽然因病痛当中，虽然有累志，不过因有信心有望。希望因失去因的亲人、至亲，不过阮相信主你是的确要一遍来安慰因，互因有盼望，互因有信心。咱为着这事来向上帝来恳求。哈利路亚！主啊，你也将这个听，将这个听来享受，来祝福伫阮每一个人家庭当中。主，阮要将阮的家庭
经历主听的平安甲喜乐伫即个内面。我也特别为着阮厝面内面人，也毋捌上帝，阮向上帝来恳求帮助咱，会当用咱的性命来影响因的性命，互咱的性命活出基督的美好，引带因早一日来明白上帝。主啊，你会听，互阮伫当中，互阮会有彼此的连结。主啊，阮要祝福阮的家庭，祝福阮的夫妻、亲属，所有的关系，拢是有主会听的内面顶面。伫阮的职场顶面，互阮甲同事、甲阮的同事，人人拢有好的关系。主，你总是阮有丰盛的供应。你互阮伫阮的工作顶面来胜任，互阮的财务会当得到突破，经济上拄着稳定。主，我要来祝福，互阮的手中所做的工课，是特别阮的职场来荣耀上帝你。主啊，阮也为着阮教会兄弟姊妹，因受疼的病痛，求上帝你亲自来医治。还无论伫治疗还是治疗当中，医治呼求，主都要听起因呼求的声。互因知，主阮软弱的时阵，阮嘛需要你，因阮要经历主你医治的大能。主啊，当阮失去阮亲人的时阵，求上帝你帮助阮，互阮无有累积。互阮无有艰苦的心，阮知你是互阮有仰望、有信心的上帝。求上帝来帮助阮。我的心，我要在这敬拜你。我的心，我要敬拜你。我的心，深深地爱你。伫你的左前，我思想你恩典，我的心乐乐敬拜你。你是我心里的满足，你是我唯一的喜乐。想你恩典，我的心，我要敬拜你。你是我心里的满足，你是我唯一的喜乐。你的左前，我思想你。我的心，我要敬拜你。多谢咱为着咱今仔日的聚会，搁一遍向上帝来恳求，帮助咱兄弟姊妹伫这个要来教会过程当中，拢有上帝的带领，甲因带。咱也为着咱教会今仔咱的牧师今仔日所要讲的信息，恳求上帝甲伊同在，互伊圣神充满伫伊今仔日的讲道顶面。咱也为着咱今日所有的服侍者，虽然外口天气炎热，不过咱相信上帝要互咱有一个服侍敬虔的心，求上帝来帮助咱所有的服侍者。咱也为着咱今日搁一遍用谦卑的心来领受牧师的教导。咱为着这个事，为着今日的聚会来向上帝来恳求。至圣至地上帝，阮的上帝，求你圣神搁一遍来引带加倍祝福伫阮合牧师的身上，互阮有牧师有好的体力甲精神，互伊今日要所讲的信息是要充满能力甲祝福，互阮会
当恁会得有恁安静的心来领受，互阮今仔日所要服侍的当工，无论是伫聚会、事献、招待、敬拜、娱乐、献诗、交通、影音，拢有上帝的同在。求主保守阮一切天事，拢有主的同在。主喜爱阮同心合意的服侍，互阮的服侍无有野线。主啊，你也将喜乐的泉源，搁一边来充满阮兄弟姊妹，拄起所有的搅扰，我们伫遮来敬拜上帝，谦卑领受，互阮每一个兄弟姊妹会当伫遮敬着上帝主的听，互阮定心得到开力。主啊，我要献上阮娱乐的节，圣神的大帮赞，求你将喜乐的圣神、生命活水来有恩膏充满阮。主啊，愿阮所献上的每一个诚心的祈祷，恳求主你来接纳。娱乐感谢拢是靠主耶稣的名，阿免。主温柔的声，伫今早起要点伫咱每一个人的心。无论你现在心内心受平安，心受艰苦，主阮爱要伫遮来娱乐你。无论阮的环境好歹，我们的游玩拢伫遮大声来娱乐上帝。咱做伙用这条诗歌，来成做咱今日主温柔的圣神的声，踮伫咱的内心，伊要陪伴咱到一生。主温柔的圣神，踮伫我的内心，陪伴我的一生，守住平静安详。你予我的满风声，主听堂的真理，更照我拢无离。我辛苦的付出，受所稳定甲安慰。你的听真正甘甜，令我好条所在，我要欢喜吟诗，无论环境何歹，有我何乐敬拜，令我好条的所在，我要欢喜吟诗，无论环境何歹，有我何乐敬拜。这边邀请兄弟姊妹，咱对咱的座位来起立。主温柔的圣神，踮伫我的内心，陪伴我的一生，享受平静甲安详。我的满足奉献，主听堂的真理，更照我拢无离。我辛苦的付出，受所稳定甲安慰。主的听是真正甘甜的。真正甘甜，咱目标的所在，我要欢喜吟诗，无论环境何歹，有我何乐敬拜。你目标的所在，我要欢喜吟诗，无论环境何歹，有我何乐。
所在，我要欢喜吟诗，无论环境何歹，有缘何乐敬拜，你好了的所在，我要欢喜吟诗，无论环境何歹，有缘何乐敬拜，你好了的所在，我要欢喜吟诗，无论环境何歹，有缘何乐敬拜，你好了的所在，我要欢喜吟诗，无论环境何歹，有缘何乐敬拜。你我行路的是对我的路，我的是对我命的这所在，献上敬拜。你我行路的是对我的路，我的是对我命的这所在，献上敬拜。所在，献上敬拜。你我行路的是对我的路，我的是对我命的这所在，献上敬拜。你我无条所在，我要欢喜吟诗来学到你。有缘何乐敬拜，你好了的所在，我要欢喜吟诗，无论环境何歹，有缘何乐敬拜，你好了的所在，我要欢喜吟诗，无论环境何歹。有缘何乐敬拜，你好了的所在，我要欢喜吟诗，无论环境何歹，有缘何乐敬拜，无论环境何歹，有缘何乐敬拜，无论环境何歹，有缘。哈利路亚！主啊，我们时时来学到你。主，你是道路，你是真理，你的作为是何等的奇妙。主全能上帝，你的作为何等奇妙。万世之王，你的道路公义正信，祈祷求主耶稣，荣耀尊贵圣洁的有个万能。现在，只有你是看的尊重爱，
作为何等奇妙，万世之后，主是咱的道路，你的道路，公义正直，基督救主耶稣，也要尊贵圣洁的主歌，万人跪拜，最作王的羔羊王，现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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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求你是看的尊严高了，荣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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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救恩救的你，万民救的你，天地救的真兄弟，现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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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求你是看的尊严高了，荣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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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救恩救的你，万民救的你，天地救的关兄弟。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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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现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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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求你是看的尊严高了，荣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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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救恩救的你，万民救的你，连你救的关兄弟，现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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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求你是看的尊严高了，荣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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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救恩救的你，万民救的你，天地救的关兄弟，天地救的关兄弟，天地救的关兄弟。哈利路亚！主啊，我将一切恶乐永恒拢归给你。这是咱做伙来吟圣诗210首，那路底直直走，路底直直走，吹打爱啉溪水，我心里无爱到，上帝所听迄位，我的心心吹打，你无尽我上帝，爱着你面前了。
慈悲疼人的主上帝，感谢你，阮这个福分通进捌你，也阮亲像鹿，心魔要啉溪水，阮的心灵要领受，要渴慕对上帝所来活命的水。这个水要互阮止渴，这个水要互阮得到生命新的快乐。主啊，阮逐个人聚集伫遮，愿恶乐阳光拢归伫主，每一个属主的百姓，拢领受对天来属灵的喜乐甲平安。也愿甲主亲近的时，享受到世间袂当拄到迄个美好甜蜜的时刻。这个时刻是上帝生命的快乐，是上帝恩典的记号，是上帝平安的确认。感谢主，互阮这个福分，时时因为阮的渴慕甲追求，永远拢甲阮伫地。阮伫你的面前恳求你，带领阮今日敬拜对头到尾，拢荣耀你的圣名。感谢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兄弟姊妹，咱且游玩徛地吼，咱要今仔日要用四读圣经，坐念四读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咱坐声来念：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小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美纳哥入来受苦，应是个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倒活，上天打一全能的爸上帝大名，伊要对亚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共同的教会，圣道的上通，罪赦免，肉体过活。永远的活命，阿门。大家请坐。启应是咱看下启应文字4篇，诗篇100篇，我来启会将来引。全地啊，着对上主欢呼，着唱俄勒的诗歌来到伊的面前。伊创造咱，咱属于伊。着用感谢进入伊圣殿的门。着感谢伊，称赞伊的名，伊的慈爱永远存在。咱来压头祈祷。耶和华，阮的主，你的名伫全地好奇的水。你将你的阳光彰显伫天，你创造天、天星、月亮，甲世上的万物，阮算什么？你竟然顾念阮，世间人算什么？你竟然管顾因，阮是你最微细一个。你赏赐阮阳光尊贵最冠冕，也派阮管理世间万物，也互万物一切拢顺服伫你的脚前。耶和华我的主啊，你的名何等的水，阮学了你，阮要感谢你。阮搁一届来到你的殿前。嘛，拍开阮心来领受你赐予阮的一切加真理。你有讲过，
阮喙若承认耶稣做阮的救主，阮的心若相信阮的主、阮的上帝，你要伊对世人中个我，就要得到救。当阮的祈祷的时，阮的信心也完全要来确认、承认你是阮的主，永远选择跟对你的道路，帮助阮搁有丰盛的生命，也帮助阮会当了解你十字架顶完全的救恩，行出你所欢喜的生活的模式。当阮伫即个家来享受甲上帝的同在，甲圣神同工有美好的关系，阮也应该将即样的美好祝福来分享伫阮身躯边所拄到的每一个人，也互每一个人有机会来到上帝家来领受。当阮出去引带人的时，上重要会当看见一个人生命的改变，以及灵魂的得救。当阮生命是活出基督的疼的时，相信周边的人也同款受到祝福。我也感谢主，主的学伫7月20甲23，要举办着为期3天半的夏令营。阮为着即项的事工来祈祷，也今日开始也进入着事前准备的阶段。阮求主赐了智慧，引带阮团队人甲因三角地咧，无论伫老师也是参加的小朋友，伫即个活动事工的当中，拢会平安顺遂。求主来保守甲看顾。阮也为着哀伤的家庭来祈祷，也为着家庭当中病痛的兄弟来祈祷，也为着心灵上软弱的人来祈祷。求主全然看顾甲医治，也求主使阮祈祷中有十足的信心、甘心甲忍耐，相信阮1分的艰苦，确实有10分的富足。甘心忍耐有满满的祝福。阮袂当改变过去，但是阮会当伫主帮助的面来改变未来。主你怜悯阮，知影阮的忧伤甲喜乐。我靠家己，阮明仔载依然是过着一天搁一天同款的钟。阮也我靠主。主要引带阮行伫新的道路，创造出无共款的明仔载，活出新的愿望。感谢主，阮也将今仔日的礼拜交托伫你面前，求主来引带。圣经的话语、牧师的教示，也交做阮心灵上的激励。求主拍开阮的心来领受，我要行伫主你所欢喜正确的路。将尊贵荣光归伫上帝，感谢天父听阮的祈祷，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圣名的，阿门。享受上帝的话，咱来看一回圣经，伫罗马书1章14节到17节，这是我会读。无论什么款人开发，也是未开发的，有智慧也是无智慧的，我拢欠因的责。所以我迫切望嘛会当将福音传予
恁伫罗马的人，我无看福音做建设，因为即个福音是上帝的大能力，要拯救所信的人，大先犹太人，后来外邦人，因为即个福音有启示上帝的义，即个义对头到尾拢是通过信来得到。照圣经所记载，义的人会对信来活。圣经读到这，愿上帝祝福听伊行伊话人来献诗，阮请圣歌队来献诗。伊所献的诗是听阮的声。献诗煞请牧师来讲道，延续伫顶礼拜只为福音的缘故的下集。我
感谢圣乐队带咱用首诗歌来学到主。各位兄弟姊妹，大家早平安。虽然天气还阁遐尼炎热吼，总是感谢主，互咱有这个安静的时刻，咱做伙来同心敬拜上帝。咱三甲来祈祷，再来分享主的话。是来主，我的上帝，感谢你无限的恩典，因为你的听，互阮看见你的祝福甲保守。虽然伫这个世代有种种的变化甲可能性，总是阮知影伫主的内面，要享受你对天顶来的恩典、恩赐甲保守。所以，阮常常要用你的话来三甲提醒，三甲来勉励，也做伙看见主你互阮迄个心意甲念理，以及你的命定。愿你通过你的话，阮每一个人得到启示、快乐甲帮助。感谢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兄弟姊妹，咱今仔日要煞接2礼拜前毋是顶礼拜哦，是2礼拜前。因为咱伫2礼拜前7月初2呢，咱有邀请到迄个寇子叔叔按这个小丑传福音来甲咱做分享。所以牧师就讲，安尼毋免占伤侪时间，会当分2段来煞接共即个主题来分享主的话，只为福音的缘故。咱今日是煞接读罗马书的1章14节到17节，咱小等下咱才来补充这个经节吼。咱是要煞接2礼拜前，咱头前段是咧讲起着伫使徒行传第5章的所在，因为彼得甲遮同工使徒，因为传福音互教会当局掠去审问吼，甚至讲因为安尼受鞭拍受鞭拍，叫因袂使照耶稣的名来讲道啦，甲因偷放。但是呢，迄段经文讲起一句话。就是头前的受苦，咱唔知影安怎严重，因为咱要讲起讲，当时用鞭拍，毋是简单小可摔一个红红尔，是讲咱囡仔时阵哦，定迄个老师傅讲手题有无？讲尻川背安尼，安尼疼疼烧烧的，转去厝阁毋敢讲安尼，就好安尼吼。迄毋是哦，迄是皮肉拢会裂开的。当时一则圣经就真有意思，伊讲使徒离开议会。因为因堪得为着耶稣的名受辱，心内非常欢喜。受苦、鞭拍、流血，毋过迄个时阵的门徒竟然是一种甲一般正常的反应无共。伊讲，因为为着耶稣受苦，所以感觉足公平的就对啦。心内非常欢喜，而且因愈加紧。因就愈做啦。圣经记载5章42节讲，因犹原日日伫圣殿，甲个人的家内不停无停来教示人来传扬耶稣基督的福音。所以，咱是对这段经文来讲起着一阵甘愿为主受苦的福音的见证人，来诚做讲是安怎门徒。甘愿讲为着耶稣受苦，所以感觉非常的荣耀，非常的欢喜，佫日日的传福音，这是咱每一个时代拢爱领受的一种的激励，也是讲一种的提醒，也是一种的呼召。所以，咱有讲起着使徒因传扬耶稣基督福音，无人时的就遭受到迫害。但是无屈服伫任何的压迫，犹原坚持传福音，就是使徒成团所做的见证。咱知影讲，连使徒这个减字，因讲当时使徒传福音，毋是讲一个开喙听见人就信耶稣啦，因为因爱经历着侪的困难，受鞭拍，遭受严重的刑罚，但是因犹原无受阻挡传福音。世世代代，一年过一年，逐个所在、逐个文化、逐款的环境，都是有即阵欢喜领受到即个
福音会吊命的人来为主来宣扬，到伫天边海角，到伫沙漠旷野，到伫海岛，到伫山顶。啊，所以咱今仔日就是要来用保罗伊家己的一种的告白啦，告白来讲起讲是安那保罗伊要安尼拼命为主来传福音。所以保罗受点的心志到底是甚物？只有为福音的缘故。这句话听起来较重复，啊，事实是讲，啊，都福音吼，啊，我无安尼做袂使，我就是要安尼做安尼。兄弟姊妹，咱知保罗传福音拄着遐尼多的阻挡，但是犹原勇敢用情啦吼。啊，咱来查，伫遐伊所写的批信的内底，伫使徒行传内底记载下面吼，咱看见讲伊传福音的5种的理由啦，5种的理由。啊，伫咱的经节里面有表示出来吼。第一个理由是甚物？因为伊讲伊欠福音的罪，伊欠福音的罪，安尼。罗马书1章14节讲，无论甚物款人，啊，开化还是未开化的，有智慧还是无智慧，我拢欠因的罪。安尼意思是讲，对任何人吼，若是还未领受福音，我拢欠因的罪，安尼啦吼。但是即话啊，咱拢知影，咱伫即个世间吼，伫即个社会吼，啊，特别咱对即个战后过来即代啦，咱上大的期待就我一生吼，唔通欠人钱，对无？吼，若当莫欠债吼，啊，我就世间上界幸福的人安尼吼。啊，顶无偌久吼，有人就伫研究讲。啊，奇怪吼！战后即代的兄弟姊妹，啊，都也无收入较悬呢，啊，毋过会欠钱呢。啊，新的一代是安那？应该迄个收入较悬，啊，毋过拢袂欠钱安尼，啊，就咧研究讲什么理由就对啦。啊，其中一个原因讲吼，较早吼，咱若电视拍开，啊，有通看就好啊。啊，即嘛毋是吼，逐项的迄个媒体拢都爱去看，啊，都爱交钱呢。吼，咱即马有迄个影音的迄个通道吼，迄个 IT 的吼，啊你要来甲伊订，啊，都爱一个月交几若百箍呢，啊，咱看会到迄个影片啊，别人看袂到安尼吼。啊，要食物件，啊，咱是讲桌顶吼有煮啥食啥，啊，即马咱少年人吼，安尼爱叫 Uber Eat， 啊，搁爱叫迄个即个 Panda Food 安尼，啊，甲食的送到你的厝。啊，伊讲的意思是讲。较早的人都欠啊，无怪钱会剩呢。啊，即嘛毋是啦，现代人都习惯啊吼。啊，这应该开销就开销啦吼。啊，无钱才讲安尼。但是一般人的心态是讲，我若毋免欠债上好。毋过咱一般即个社会人生会欠3种债务啦。一种债是物质的债，就是咱实际金钱吼，咱欠债务。啊，咱买厝都爱贷款啊，吼啊。贷款就真重啊，吼啊，所以都爱定定欠钱来纳这也是讲银行的债务。另外一种是道德的债，道德的债是讲啊，我欠某物人的人情，吼，欠人情，还是讲时代啊，父母对咱的疼，咱欠伊一种的人情，所以阮都爱用尽办法来甲伊报答安尼。啊，佫一项是基督徒所讲的迄个属灵的债，福音就是属灵顶面的债。啊，咱知影即个债务吼是安那？保罗伊讲，我欠伊的债，到底是伊欠什么？伊是讲骗着啥货呢？伊是互咱看见着讲迄个债务的心态啦吼。咱知影现在一个国家若欠债，哇！即个世界的即个银行、国际货币的基金会呢，就会介入去调整哦。咱前无偌久看见迄个斯里兰卡吼，啊讲参加“一带一路”，参加一个啥？拢倒啊，就对啦。政府无钱通好发薪水啦，无薪。啊，搁较顶一摆的金融风暴吼，连迄个冰岛哦，迄个人安尼讲世外桃源，迄个冰岛讲啊，国家倒啊无钱。迄连美国嘛有发生一站的迄个危机呢，因为吼，迄毋是因无钱，是迄个国会咧刁难啦，啊无通过预算啦，啊所有的遐个国民，毋是特别是遐个公务人员哦，无薪水通领呢。啊，原来吼，
这几十档、这20-30档，哇，发展真好啊，赚真侪钱的中国吼，前几日嘛报告讲吼，哇，因为这个美国的体制啊经济吼，哇发生足大的变动呢。讲广东吼，遐公务人员吼，开始薪水拍折，拍7-5折，哦，1万变7500安尼吼，哇！啊，因为吼，全世界的国家有诶足爽向善甲吼，啊有诶足好嘢着对，因为迄个经济无平，算讲无平等啦。啊，所以捌有迄款国家欠外债，啊，因为吼真正无通好行，啊，世界的即个货币基金会就讲好啦，免恁的外债啦，吼，恁外债拢互清销去安尼。啊，咱台湾嘛，定定去咧帮忙遐个较弱势的国家吼，讲因的债务欠几亿的美金吼，啊，咱退行债呢吼。啊，咱知影讲，即个国家若欠债吼，伊大概因的国民就无通足好过。个人欠债，无能力通还的时阵，就会失去信用。咱知影讲，啊，咱就无法当去银行来贷款，也是讲你就袂当用信用卡吼。啊，这是咱所面对的迄个债务啊。但是呢，保罗竟然伊看待家己，让信耶稣的事实甲过程，是讲伊欠福音的债。保罗原来伊的生活也是伊的学习，伊若要伫当代生活是足好过的啦，因为伊是社会的即个知识分子啦。但是因为经历着耶稣的拯救，较早是迫害主的人，伊信主了，伊讲啊，我真正是欠福音的债，所以伊就是对伊心底迄个上界深刻、受改变的过程，变做传福音的热诚。伊感觉讲，若无赶紧甲福音传去，我袂堪得主耶稣呼召我，诚侪伊的使徒齐赛安尼。哦，这是保罗的心态哦吼。啊，当然每一个人的感受无共款，有人我感受我这差遐多，无啦，无安尼，无遐严重。但是保罗就是安尼，伊实际上是对头到尾哦吼。对于受呼召啊，到伫罗马的所在，到最后受处死，伊拢安尼。当亲像保罗这款对基督徒的迫害者，罪人的中间的罪魁，会当信耶稣，会当得救。啊，所以表示讲，别人应该更较会当得救。伊是对家己的心态就对啦。讲我这个罪魁都会当得到耶稣的疼，别人更较需要这个救恩安尼。所以为着要幸福音的罪，奉献伊的一生啦，吼。迄就真像讲我规箍人吼，一世人拢互走啊，就对啦。啊，无行袂了啊，无行袂了，就是安尼一直拼到尽忠到死吼。啊，所以保罗伊用欠债的态度，咱知影咱一般咱的兄弟姊妹吼，咱若小可欠着一个债务吼，咱就安尼心心念念就拼看会通赶紧还互清无？哦，赶紧还互清，就是咱一生的努力拢要为着这啦。啊，保罗就是这个心态。第二项，保罗看见讲，这个福音有大权能，福音有权柄，所以毋是讲我要行罪尔，福音互你，你会得救；福音互你，你会得到真正的平安，得到真正的活命。啊，所以伊感觉这个福音的大权能是一定爱做的。啊，所以咱这个大纲内底是中文的吼，伊讲我无掠福音做见效，这个福音是上帝大权能，要拯救一切信的人，大省是犹太人，而且是外邦人。所以福音毋是讲啊，我加招一群人，诚做基督徒安尼样样，伊是感觉讲福音这个大权能是要拯救人的，要拯救的。啊，所以伊无掠福音做见效。啊，这个台语的圣经安尼写，我无看福音做见效，因为这个福音是上帝大能力，要拯救所有信的人，大省犹太人，后来外邦人，无因为是见效，这个福音有大能力，要拯救人。啊，这是保罗一个中心思想。所以你若是感觉讲，这个人需要救，这个人需要福音的能力，你就感觉这个人吼，哇，你较想尽办法拢嘛要。因为你是好意嘛，你伫对上帝来的恩典要甲即个好米好意嘛，啊，所以现在咱讲
福音是好消息，福音是救恩。咱就比较着拄则咱所迄个回忆，也是讲咱复习的经节即个使徒因离开聚会，讲因为堪得为着耶稣的名受辱，心内真欢喜。保罗就是安尼，我无掠福音做见证。有啦，咱常常传福音的时阵，上大一个心理障碍就是讲，你是我的好朋友我若讲福音的事，你就变面啦，你要安怎？你为着要维持这个友谊就讲好啊，看伊都安尼面相遐歹宁可莫讲来啉一杯就好安尼。但是有的人毋是你要做我好朋友来，你要接受我的信仰，就是安尼要甲传就对啦糜烂无要放弃是因为你无看福音做见证。第二种的障碍是讲咱通常要讲福音互人的时阵会歹势，会感觉讲哎哟安尼心虚啦会心虚，因想讲第一你毋知讲了会完整无第二你惊讲伊若甲你问落去，甲你质问落去你惊你无够遐的实力徛袂在就对啦。早前伫庄骹真侪人毋敢传福音，毋是伊袂晓讲，因为惊人互人干甲伊讲出伊的歹处的所在，等于甲伊逼空就对。讲你做啥无真正是基督徒哇歹见证就对。你即位保罗的意思是甚物呢？耶稣基督的福音是救我人类的能力啦，要拯救。当然，一般的人听讲，我都营养好健康好，医生看摕药顾好，我就健康我就拯救，哪会是福音？迄毋知影迄个福音是属灵的赞助就对啦。所以保罗讲，我为着要救我，所以我爱传这个福音。所以耶稣福音会当救活个人、家庭、社会、国家甲民族。咱拄则有读罗马书1章14节到17节你看这17节保罗安怎讲？伊讲因为这个福音有启示上帝的义，这个义对头到尾拢是通过信来得到。照圣经所记载，义的人会对信来活，表示讲这个福音。世界人看做粗俗无路用，对无？但基督徒看到伊这个信福音，会当称作义，伊要启示上帝的义对头到尾拢通过信来得到。讲义的人就会得到活。尼表示甚物？福音要救人，互人伫主兴发的时阵，主搁来的时阵，咱通得到真正的活命。这个福音。要救人的灵魂，救人的活命，无搁再受到这个罪的苦楚。这个基督徒了解，一般的人无了解，所以人会讲：你遐骨力要创啥？你遐糜烂要创啥？咱就好朋友，大家斗阵快乐就好你豆要甲我讲耶稣，豆讲要甲我福音，因为伊都毋知影迄个活命的重要，迄个背后属灵的拯救的重要。所以咱知，咱就糜烂要甲传安尼。伫英国因伫19世纪、18世纪，差不多是全世界上界强的国家。因强除了是因迄个时阵，因的整个民主已经开始咧实施，迄个国民的教育非常的好。其中上大的原因就是因用信仰来领导这个国家。所以有人咧讲起这英国因为有耶稣基督的信仰，所以伫迄阵伊大英国协啦大英国协到全世界各位，有的人是殖民地有的是伊的移民去到遐建立国家的啦。伊讲真奇妙，这个英国无讲我是世界大一统，你拢爱归伫我。伊毋是啦，伊甲因祝福。所以纽西兰啦、澳洲啦、美国啦，包括加拿大的一半嘛是
因后来拢各自独立成做国家，有时比这老母搁较大了无，搁较强大，像美国安尼。啊，而且因拢建立这个民主国家，啊，建立民主国家，搁而且因拢传承了这个基督教信仰。当然，我讲这个意思就是讲，英国当时会当扩大到遐尼大，基督教信仰成做因上大的调酒啦。啊，伫迄个时阵有一个出名的首相，叫做威廉格莱斯顿，威廉格莱斯顿，伊当时是英国的自由党政治家，做首相。伊做4届的首相呢，1868年到1894年，差不多咱台湾的清朝时代啦。伊做首相做4次，啊，伊是一个虔诚的基督徒，伊嘛做过4摆的财政的大臣啦，这叫做威廉格莱斯顿。啊，这威廉格莱斯顿互人笑念因为伊真正出自心底，用耶稣基督的福音、耶稣基督的教示来领导这个国家。当咱比较安尼，咱嘛感觉讲，最近咱有听到这个消息英国人渐渐无啥爱去教会啊。讲迄苏格兰真侪教会哇，拢收起来，啊无人去啊。啊已经礼拜堂毋是囥伫遐，啊都袂歹袂烂呢，嘛是会放会落，啊所以爱有钱去维护啊。不得已到后来迄个苏格兰咱的母会迄边啊，有礼拜堂啊无开去啊，来改做图书馆，啊无改做册房，啊无改做民宿，啊嘛人改做讲迄礼拜堂悬来改做攀岩的所在，因为无人去礼拜啊。英国的国势，事实这几十年来，甚至几百年来，已经累到足济啊！啊，互咱怀念讲，迄个时代，你看英国的宣教师搬山过岭、过洋海，坐船几啊个月来到咱台湾，投入迄种的精神，有失去无？有失去，啊，咱都爱警醒。啊，这个格莱斯顿呢，伊当时安怎回答一个青年敢问啦？讲要安怎治疗人心中迄个刻骨铭心的伤痛呢？意思讲，我肉体疼，医生会晓教我医；我心灵的疼，要安怎医呢？这个格莱斯顿伊讲只有福音，除了福音以外，无其他的办法。伊讲耶稣基督的福音救我、救家庭，也救这个国家。啊，咱就知影讲英国伫这个顶世纪、顶世纪，因安怎传承这个基督教的信仰，而且到各地传福音，所以英国因所开设的这个国家，大家国家拢足复兴、足强盛就对啦吼。啊，所以咱毋定讲有听到这五眼联盟有无？五眼联盟就是讲完全甲英国因的这个移民过去啊，建设的国家因即马成立一个等于一个联盟来做伙啊，来维护这世界国际的平安和平就对啦。好，第三项保罗传福音的这个原因是讲，有一种的催迫感啦。若无传福音，我就有知的啦。哇，迄人教要传福音讲到遐尼极端无简单。讲好啊，加减传啦，无把传一个啊，伊毋是啊。我若无传，就是有知的啊。我凄惨嘛，迄种意思安尼。像姊妹，是安那保罗安尼讲，保罗讲，我传福音。原来是无通夸口的，毋是通夸口，这应该做的，而且是讲我是不得已，若无传福音我就知的，表示好像已经袂互主啊，我无啥物理由通计较，也是讲伫个所在伫遐反口径无爱，无任何提示的所在，我不得已，我都爱做，因为我若无传福音就知的安尼。台语的圣经安尼讲，我传福音并无啥物通夸口，若是奉命在传，我无传就知的。咱知影讲，这传福音是一个足重要的使命，后壁面是带来对个人、对家庭、对国家的一个恩典呢。有迄历史的记载讲，现在俄罗斯无甲乌克兰咧战争对无头进前苏联。
的国家，国家头前吼是苏俄的帝国，因伫9世纪就是已经接受福音，成做基督教国家。9世纪吼，迄阵中世纪的时阵，就是咱讲东正教已经传到遐。啊，伫1237年的时阵，咱知迄阵有元朝吼，啊，迄个成吉思汗因吼，哇，迄军队拍去到俄罗斯，你敢知？迄阵有一个塔塔族攻过来的时阵，真侪殉道者，吼，啊，因迄个时阵犹原继续伫逐位建立教会。也毋过，咱知影苏联迄叫做苏联，就是共产党啦吼。伫1917年，共产党的革命。啊！伫1937年，因迄个共产党统治苏联的时阵，修订宪法，甲宗教活动甲宣教用法律甲伊限制。对迄个时阵开始，苏联的基督徒就受阻挡，都无传福音啦。啊，讲结果如何呢？所有的教会拢关门，俄罗斯的环境文明嘛，迄阵互关起来啊，经济萧条，讲政治倒退70年、100年。所以，成做一个黑暗时期啦。啊，这是一个国家的历史的变故哦。福音一旦登去，规个国家拢出落去。所以你会想着讲，咱隔壁中国，即马就是咧行这条路。即马台湾的牧师袂当公开去中国哦。你若去吼，先请你去食茶，啊，若无签证无你。啊，较严重的也去关几日啦，安尼啦。毋过有一项，互咱感觉讲，看着茫。虽然中国现真是霸道甲无理吼，因即阵经济已经受限制足大，拄则咱讲过。啊，事实中国的基督徒无放弃。那照一般的，因为这无咱公开统计啦吼。中国现在至少几亿的基督徒，等于匿名的基督徒，伫家庭咧敬拜上帝。啊，这就是咱教会这个艳皇姐妹啊，拄则咧带咱唱敬拜赞美啊。伊顶无偌久吼，为着这个专工走去泰国，走去泰国清迈。我想讲，啊，泰国迄边。都也无啥物限制，哪会就爱走去遐？原来是讲有一群中国的基督徒，因为着要自由来敬拜上帝，专工当作用观光啦，观光的方式讲走去泰国要佚佗啦。啊，事实是遐敬拜上帝呢。迄就亲像讲咱台湾有一寡人吼，啊，要旅游啊，去旅游去佚佗，毋是要去游山玩水，是要来遐参加灵修会啦，要参加敬拜上帝迄款意思。啊，所以一面咱看到中国迄个危机伫遐，经济差点要放弃迄种意思。啊，但是佫看见一群基督徒伫暗中伫遐咧传福音，咱期待中国无因为安尼基督徒就受损害吼。啊，所以保罗讲无去传福音，我的灵魂有在的，家庭有在的，国家有在的。啊，所以保罗因为即款的事实，伊就冒险去传福音啦吼。咱知影咱即个世界有一个足大的即个宗派叫做卫理会，有无？卫理公会。啊，这个是用即个创设者约翰卫斯理号名的。咱伫健康路遐有一间足水的卫理堂，有无吼？迄就是用卫理会、用卫斯理因兄弟即个名怎后来号即个教派的名就对啦吼。啊，另外一个教派的名，有号用人的名号的，就是路德会，有无？咱知迄是马丁路德，叫做路德会啦，吼。好啊，谁啊遐尔互人笑念，是因为伊带来英国的即个信仰的复兴，啊，伊传福音非常的有效果，啊，伊捌写过一张批吼，伫伊87岁时写张批互一个叫做亚历山大麦德吼。伊讲一段出名的话啦，吼，就是讲伊对福音的一种心境。伊讲，请派互我100位，除了罪以外，什么拢唔惊；除了上帝以外，什么拢无爱的传道人。意思讲吼，绝对的、全然的委身啦。除了罪以外，我拢唔惊；除了上帝以外，我拢无爱。啊，讲因
无管是平信徒还是神职人员拢不要紧。讲即款的人就会当拍破地狱的门，才能建立上帝国。啊，这是为师咧约翰伊一个名言就对啦。讲若有即款安尼，若要讲的是讲拍死无退的传道者吼，迄地狱的门就会当甲拍破去，咱建立上帝国安尼。另外，咱知影出名的麦克阿瑟将军吼，咱知影咱台湾吼，咱台湾甲麦克阿瑟是足有关系对无吼？啊，所以咱较早吼，较早台北有一条路叫做麦帅公路呢，吼。啊，若是有人咧研究历史这段历史啦吼，伊讲其实佫有另外一个对台湾伫上对台湾的安全建后吼安全足有贡献的人，无写伫内底。啊，毋过即个麦克阿瑟将军，伊决定吼要跳岛来攻打日本，所以哦，伊菲律宾拍了，他跳对迄个琉球去，啊无入来咱台湾啦，无入来，干那用轰炸机来甲咱炸尔。啊，伊是一个足二次大战出名的五星将军啦，吼。后来就佫发生罕见，啊，才离开伊即个领将军的即个职务，即个麦克阿瑟将军。伊捌讲过一句话，伫太平洋战争啊入去东京，伊带遐联军入去东京占东京，伊留一句话，伊讲全世界面临的问题是经济问题，经济问题就是军事问题，军事问题就是政治问题。安尼也无了，伊佫来讲是讲啊，政治问题是啥物？是政治家的良心问题，良心问题是道德的问题，道德的问题是宗教的问题，宗教问题终究是神学的问题。意思是全世界纷纷乱乱、搅搅扰扰吼，到最后终结的问题是信仰。这个对上帝的认捌，信仰若无实施伫百姓中间，这个国家就是起起落落，有诶无一大堆啦。咱真侪人嘛感觉讲，对旧年开始吼，哇，咱台湾吼都还未静诶，啊就开始咧讲总统选举，啊，即个要选，迄个毋选，啊要换送，啊听甲有够仙诶，对无吼？啊，咱互咱感觉讲，足袂通理解诶是讲吼，有诶人啊空喙报纸啊讲东讲西吼，安尼也有票哩，也有人要支持你，表示咱台湾已经进入到一个吼。你讲是非，我无要甲你讲。你要讲真理，迄恁兜的代志。台湾的社会危机伫遮，是呢。咱较早嘛上无嘛照一个真理。你讲白菜，我随互人甲你否定，即嘛毋是哦。白菜愈后讲的人吼，票愈多呢。啊，这是咱台湾，即嘛进一步要选新的国家的领袖。台湾人的智慧，老大人的看法，中年人的看法。少年人的看法拢无共，啊，这就是麦克阿瑟讲的，讲若无对信仰甲灵性去了解吼，哇，即嘛网络逐项拢有就对啦，逐项讲法拢有安尼。像你即位保罗讲，若无传福音，我就在一句话，对着现今的社会实况，咱实是足需要警醒，佮深深来思考。第四项，基督的疼来激励咱。吼，头前是我欠福音的罪啦，啊，若无传福音就有灾，但是另外一种是讲，因为上帝听我无将这个福气、这个恩典福音传互人，实是足无差的就对啦。啊，最后所基督的听激励阮。哥林多前书5章14就讲，原来基督的听激励咱。保罗伊的告白是啥物？阮若热狂是为着上帝，阮若清醒是为着恁，因为基督的听催逼阮。一个人毋是安尼讲，安尼小讲安尼。乌白做，是伊有一个根基伫咧，因为上帝听激励我，所以我欢喜甲即个恩典传互你安尼。咱信仰所得救，毋是有啥物条件，也毋是我有啥物通夸口的所在，因为这是上帝恩惠甲慈爱，啊，这是基督徒即个对原地欢喜甘愿啦吼。要传福音，就是耶稣基督的听激励我，所以保罗讲，因为伊即个听，所以传扬福音。虽然咱能力不足，但是因为基督的听激励，啊，所以咱愿意传福音。意思是讲，毋是先讲你会晓袂晓，啊你袂也毋，啊你有能力无能力，是那基督的听互你，啊你毋做，啊要搁创啥安尼？所以
全民百姓，逐个人若是信主，伊就开始带着一个责任，就是你要传福音安尼。最后第5项，因为主甲咱开门啦。哥林多后书2章12节讲：我从前为着基督福音到得落啊，主也甲我开门。意思是讲，若无主开门吼，咱无一定传得去呢。啊，主甲咱开门，咱阁毋做，哇，门若关起来要安怎？因为咱知影现在真侪世界真侪所在吼，传福音的门是关的啦。拄则我有讲啊，疫情过对无吼？即摆咱台湾也袂使团体去中国旅游哦，会使个人签去安尼。我有听见咱教界我牧师讲啊，我要阁开始入来，因为较早捌关心过某物所在教会啊，某物所在基督徒啊，伊就用足侪办法，毋敢称呼讲我是牧师安尼。咱只全伫以色列信耶稣的人哦，你都毋免做公务员啦。咱知影讲，掠做以色列就是基督教原地啊，起源地毋是咧，因为犹太教吼足排斥基督教安尼，迄真奇怪吼。啊，毋知讲咱讲爱甲福音传转去耶路撒冷，就是即个意思。讲这世界足奇妙的吼，耶稣是伫遐为着世间人来死的啊，为着世间人的福音伫遐来传道理的，啊，无竟然本地人无爱信。啊，所以当时遐个人若信耶稣，啊，你就毋免想要考公务员，啊，爱信犹太教。咱知影全世界回教国家吼，佛教国家、共产国家。真侪门拢关的，啊，所以只要你有受到呼召，即个有传福音的心，无论什么什么所在，对任何人，福音的门就是拍开，啊，咱袂通失去迄个时机，因为咱毋知什么阵要关。迄就表示讲，咱莫讲遐看啦吼，兄弟姊妹，你有亲人对无？你有朋友对无？啊，你有厝边隔壁对无？你就想讲啊，有闲才来甲讲，有机会才来甲讲。有时候，迄机会无一定这就失去安尼，有可能伊搬走啊，有可能伊有啥物代志啊怎无搁甲你往来啊？啊，你若无趁即个机会传福音，啥物阵门关起，咱嘛毋知。啊，所以兄弟姊妹，咱有一个心境，就是讲，毋是担心结果如何啦。你是讲啊，传了毋知要信啊毋信，要接受啊毋接受，因为上帝成就一切，所以咱就是互相鼓励，进入。人群即场社群来传福音，而且带因到教会中间。最后我要讲一个故事来做结束。2015年的阵，第3月，迄阵我伫高雄咧牧会吼，啊，阮就有一群人十几位啊去参加新加坡的基督徒中心，因举办一个小组教会的研习会安尼。啊，目的就是讲要操练咱迄个小组事工运作的技巧啦，啊，小组事工的管理吼，啊，像咱。富强教会已经推动10几档的小组吼，啊，迄阵伫高雄啊，即个物件佫真新啊，长老教会啊，所以大家就去遐咧学习啦。啊，咱台湾有真侪教会去哦吼，啊，这是阮当时哦参加的阮伫迄阵盐埕教会的代表啦吼，啊，大家伫因即个礼拜堂的门口，迄个草坡吼，啊，伫遐翕后壁面迄个背景就是因的礼拜堂，会当缀3、4千人的礼拜堂吼，啊，这个是。迄阵吼，咱台湾去的基督徒吼，即个学员吼所翕的相啦。啊，迄个上届高峰就是伫迄一个拜五暗举办一个叫做宣教大会，吼像一个足大的一个演唱会种感觉吼，诗歌啦，迄个敬拜赞美有人来做见证吼。啊，即个影像迄个牧师是因的主任牧师吼，伫迄个足。激励人的即个会中间大家参加，这个是因即个礼堂啦吼，这个各个国旗，就是讲伊去宣教的所在，各个国旗拢有放伫内底，包括台湾的国旗嘛伫内底吼，就是有人来做见证，有人来回应。研习会高峰就是宣教大会，伊的讲员有一个是对中东来的吼，叫做萨巴斯恩牧师，伊分享伫中东伫回教的势力下面。有随时遭受到迫害、甲生命危险的环境，伊安怎勇敢同因行足侪新者来？就安尼，即个是你看伊对一个阿拉伯的迄个琴吼，是即个牧师伫遐做见证。当时宣教大会就开始呼召，
有决志献身参与短期啊专职的宣教工作的。哇，一群人啊，就签决志单啊，上大就是讲来参加宣教大会，毋是来遮闹热尔，逐个人受呼召感动，讲你明年要为着宣教奉献。啊，来找派宣教师出去安尼，啊，说大家就任捐咯吼，毋是当场就现金啦，因为有人奉献足大条的，就是用任捐单啊，甲签落去啊来任捐奉献。迄阵阮得到的资料是安那，因华语部较少哦，英语部较大，因有华语部任捐吼，啊11万的新加坡币，头259万，英语部佫较济吼，因差不多奉。即个259毋对去啊，即个无写着，是因英语部嘛参与足多的经费就对。啊，然后2013年任捐偌济呢？拢总吼若用红字的遮，迄个台票啊吼，6000几万，6000几万。啊，这是因即个宣教大会所拍来即个信心的承诺，就是讲大家陆续，比如我要分期来奉献，为着这钱来做奉献吼。啊，这是因的奉献的结果。啊，这表示讲，这间教会吼是用尽气力，兄弟姊妹有钱的出钱，有力的出力，有人家己做宣教师，啊，到全世界各地去传福音。所以咱台南吼嘛有一间教会，互咱感觉真安怎讲，真敬佩啦。就是咱台南上大间的一间台南圣教会，台南圣教会。啊，因呢。啊，顶日啊，牧师因为受选，成做咱台南市一个叫做基督教协进会啦，吼。啊，遮委员大家斗参详，讲要哪伫都市来传福音，啊来兴起教会安尼。啊，我有接到，迄阵我要开会的时阵，有即个台南圣教会牧师啦，伊即个高敏智牧师啊，伊伫阮的群组来写一句话讲啊，歹势我即阵吼，人伫迄个啊赛德克族啊，有啊，咱迄赛德克巴莱迄个伫迄罗山温泉遐啦。搁较深山的内底一个部落，啊，我招一个宣队哦，伫遐咧参与宣教，啊去咧甲因看吼。啊，伊讲毋知赶会倒来袂啦，吼，毋知赶会倒来袂，安尼就对啦，吼。伊咧意思讲，惊袂赴人倒来开会是拜五，即礼拜拜五安尼。啊，无拍算讲，拜五一个开会伫台南福气教会，伫迄个义在金城遐啦，看到伊已经来啊，吼，坐伫遐，啊。伊咧甲阮分享讲，因伫7月即个月当推动了，因2礼拜拢总出动，因的教会260个参加，16个短宣队哦，毋是囡仔哦，大人、少年拢有啦，啊参与各种的福音事工，啊大家听了真感动，因即阵热啊吼，啊遮个人吼，去到遐做短宣，毋是干那教遐囡仔。啊，唱歌啊来讲故事啦，真正去原住民的教会，甲因斗款，迄个有诶原住民吼，啊老人啊无通好款内底，甲因斗款内底，啊水沟甲因斗清呢吼，啊这是牧师吼，伊讲开会甲伊翕的吼，即个高敏智牧师啊吼，啊人足有活力的就对，啊因吼伫2礼拜前，整做一个彩排大会。即个台顶遐个，就是因遐个短宣队啊，大家准备要出门吼。啊，咱看见因在是真无简单，因去10几个所在啊。你看，遮拢总有4队，其中一队就是咱教会进前捌去过白水溪啊，春山啦、龙潭啦、仑背啦，啊，佫一队是来吉啦、新路啦、武林啦、下营啦，佫来是布隆部落啦、人伦啦、啊阻碍啊、明潭啦吼。搁去花莲啦、内斯伫屏东啦、啊努夫鲁马啦、都达安尼，较侪去原住民的所在去遐传福音。啊，因叫大家安尼两礼拜的短宣啊倒转来啊。伊毋是讲去到遐互因招待哦，是家己炸钱奉献，家己炸物件去，家己遐煮，啊搁家己斗款安尼。啊，阮伫咧群组内大家讲，哇，高牧师恁教会实在是足甘心的，大家足欣善的，就对啦吼。哎呀，真顾谦讲，啊，阮都大家努力。人讲，啊，遮个大人去传福音，啊，拢唔免请假，吼，啊，无哪有时间？伊讲无啦，遮个要传福音的人，旧年就讲好啊，我要甲即2礼拜特休拢甲放伫遮，放伫即个2礼拜的
底选队的时间，毋是要去佚佗啊。咱特休就是讲啊，改一个时间要去外国旅游嘛，毋是。伊讲我甲这个时间奉献给上帝。啊，所以心内是真感动啊，得到真大的激励甲学习啦。兄弟姊妹，最后咱互相勉励讲，教会福音的使命是啥物？咱伫周报内底一直咧强调这3项，就是咱教会是上帝地上的代表；第二是受委派去拯救罪人；三，教会是信的人的组织，却是为着无信的人来存在。上帝对基督徒的调命是啥物？上帝拯救你，无关系你的身份甲行为。你做好做歹，遐个强盗、遐个犯人，上帝同款救。啊，上帝使用你，无关系你的能力甲背景。意思讲，哦，我着什么人咬的，则上帝要呼召，毋是上帝就是无关你的能力甲背景。兄弟姊妹，最后牧师一个呼吁，咱已经7月吼，咱第6期的幸福小组有定啦吼，有定开始呼召咱各小组开始来筹备，8月开始。就要开始做邀请吼，啊，咱教会真后变巧，有诶小组因用无共款的方式哦吼，较早着爱8礼拜，啊有时咱才改变化，有诶人是用连续迄个福音地会拢会使，主要是讲有想要传福音啦，各种方法拢来使用，但是咱用幸福小组当做一个总标题吼，啊，咱大概8月20到9月初9吼，开始做启动，啊，然后9月初10到10月29开始。要请这8十个进场，啊，这是一个邀请。我欢迎讲，咱各位兄弟姊妹各小组同工开始祈祷，啊，恁会当筹备这款的幸福小组。咱顶半年是这个门徒训练，下半年咱就是开始出去传福音。啊，咱看见保罗先生的见证，咱看见啊，这新加坡福音三一教会的见证，咱看见台南圣教会互咱的激励。我期待讲，你有欢喜为着主，亲像要行福音的祭，为着要见证耶稣基督的疼，咱做伙为着福音来拍拼。这时咱要来吟首诗来回应主吼。这首诗歌咱老一辈足爱吟的，就是福音正声得大胆吼。时间的关系，咱要吟1节互我吟2遍，535首。三个来吟第1节，福音正声地大胆，传到向海甲前山，不乱地求欢喜消息，白白受受你家光，上帝真的信仰，就是世间万人，幸福的。为你愿万我稳当，福音间是单，传到前海甲前山，福音间滴滴答，不忘记我的福音间，好，我过一遍，福音间是单。传前海甲前山，福音间滴滴答，不必我的渴望。福音间是滴滴弹哦，唔是弹哦，吼，唔是煮庆子弹的弹，是弹，是福音的弹。我期待咱每一个兄弟姊妹，你拢是福音间。逐个时阵，上帝拢有互你的机会，通对人传福音。是你讲袂，我要受切见。兄弟姊妹，咱伫主面前祈祷，咱甲主讲主啊，互我有这个气力、信心来传福音。第二，有适当的人、适当的朋友、适当的场合，互我将福音传开。咱诚做为着福音的缘故，欢喜做传福音的人。第二，咱为着暑期，咱的夏令营要开始，求主带领，互咱一切拢推动顺遂。第三，而且炎热的天气，也阁有登革热，求主保守咱逐个人心身肉体拢有平安。咱为着咱所关心的兄弟，
当工有诶拄着病痛诶，得到有癌细胞伫搅扰诶求主施落伊治治的身上。最后，你为着家己诶亲人，用5款的祝福为着因来做祝福。咱大家做伙为着这个事来公道。听主啊，上帝感谢你恩典和保守，圣神做工千万中间，感谢你的听阮伫地，感谢你保守，哈利路亚，感谢你恩待阮，保守阮伫你面前，感谢你的同光同在，感谢罗你。亲爱的主，阮的上帝，愿阮对保罗先生学习到为着福音的缘故，阮欢喜做福音的车师，毋是阮有能力无能力。是你主你爱阮做，圣心就要甲阮同行。阮所做的工，主你要亲自甲伊成就。主啊，伫这暑期，阮有青少年，阁有组织到的事工，求你带领，互阮推动拢顺遂。这老师、学生得到造就。阮为着病痛中的兄弟，求你施到你的医治伫的身上。特别阮关心有的兄弟有癌细胞在侵扰。需要医生特别的医疗，主啊，求你通过医生这药物，或者兄弟同工得到助力专业的医治。阮也为着暑期有这个定期节的惊扰，求你保守阮大家人拢平安。阮为着每一个家庭、每一个兄弟姊妹，包括线顶的兄弟，求你施落恩典伫大家的身上，互阮领受5项的祝福，恩典满满伫阮众人中间。感谢。祝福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谢谢咱的奉献。咱会将请起立来唱奉献诗歌。会众请坐。这时我来报告，报告进前，咱看本月金句，咱读台语本的部分来请。你着专心倚靠耶和华，毋通倚靠你家己的牛。伫你一切所行的事，拢着认伊。伊要指点你的路。箴言3章5到6节，是我的报告。咱先开到周报的第2页。周的事奉当工，咱属咧咱请
杨中和执事，咱其他奉献甲小组的聚会，咱家己过目。咱先开到第4页，集体交通本会消息。第一点，咱本会主定伫7月20到23，举办着情绪管理歌手的夏令营。咱定伫今仔日第2堂，来为着全体老师甲着营会同工举行车派礼。第2点，本会定伫下主日的7月23要召开7月份的定期小会。咱下晡1点半伫2楼会议室，请小会员有备心来参加。咱第3点，本会定伫8月13要举行设教40周年感恩礼拜，甲着圣餐的洗礼式。咱请要参加的兄姐，咱干事来索取迄个报名单，填写资料，甲搭上家己个人的相片。咱第4点、甲第5点、第6点、第7点，咱请牧师来详细的报告，请牧师补充报告。各位兄弟哈，我大省先用这个投影片，那剩的无伫内底来报告哈。第一个是咱这个中级小组长的学庭的密集班，要伫8月初6到13，哈，意思讲要用2礼拜，礼拜这个下晡来这个密集班，咱鼓励也未上过中级各事奉团队小组长，甲咱退任现任的中级环经理来报名吼。咱伫8月13迄天主日课了后，咱要做一个简单的聚餐，要请刘进典牧师来甲咱做勉励。迄阵13个尾暗啊吼，是要邀请所有的事奉者啦吼，对咱的中级甲事奉团队小组长来听，上课还上课，后壁面吼，大家来做勉励，欢迎来赶紧来报名吼，人准备材料。第2是咱服侍者的心灵保养讲座，8月初5拜6早起9点到12点伫本会，要请台湾新人医的张雅慧博士来主讲。表示讲，咱每一个服侍者拢会拄着高潮低潮，会拄着困难吼。你心灵要安怎得到健康？所以咱教会吼有2/3的人咧参加服侍毋是一定是中级吼，是做小组长才是服侍者。你若有感动想要学习。来领受，这个是专家要甲咱讲解，咱请来甲干事报名吼。伊讲伫咱教会遮尔，足方便的啦吼。对一个讲座就到8月初5，咱毋茫较早来报名，咱7月底报名，伊会准备讲义互咱哦吼。这是服侍者心灵保养，伫咱的电梯内底有搭一张详细资料吼，请恁家己看。咱毋免个别报名，来甲教会报名，咱做伙报出去就好。过来，搁提醒一摆，心灵传教吼。我昨昏看到咱的心灵传教内底气氛真好，开始有一寡外口人入来咧食咖啡啊，拢是因为咱会友去招人入来坐啊，咱毋才知影。昨昏伫倒粪扫的时阵，咱头前有一个护士长甲我问讲，牧师啊，恁这敢是对外营业？我讲是啊，欢迎你来啊吼。这有哪会慢慢拍知名度就对啦。你也看，这心灵传教看板拢挂出来啊，吼这个图上迄门足水的吼，你看这心灵传教，迄字足好看吼。你看这咖啡啦、点心啦吼，你若想要灵修来遮读圣经嘛足好咧，抄圣经嘛足好啊吼。所以拜6咱先来做乌宴就对啦，来参加吼，欢迎你来参加。过来是咱登革热真正，慢慢吼对咱东区来啊吼，请大家一定要细致。咱6、7年前捌流行一摆。大家拢知啦，毋过久阁袂记啊。咱有个兄弟吼，厝里吼来喷油啊，整理啊足忝的就对啦吼。
啊，昨昏新闻报讲吼，有人厝里饲迄个银鲤啦、锦鲤吼，啊，迄工作人员喷一个吼，人无安怎，蠓也无安怎，鱼啊拢死死。所以你若讲厝里有饲活物爱细致啊，毋通互迄动物哦去治啊去啥货啊，就是足麻烦就对啦吼。我听讲人迄小北迄百货吼，有咧卖迄种塑胶膜啊，足大地迄种啊。你若迄家具若要喷药啊吼，家具啦、餐具啦、桌顶拢甲嵌起来，啊到时喷了吼，扭起来，佚涂骹就好啊吼。啊真啊，迄喷迄油吼，看到足艰苦啊，所以尽量莫喷着啦。有诶会友已经喷啦吼，啊，咱隔壁迄仁和教会嘛开始咧喷啦。啊，我拢甲咱诶干事讲话，恁啊心理准备啦。即啊过来啊，富阳教会要甲咱喷吼，啊拢无咧通知随讲随来呢，吼，拢连准备拢袂赴呢吼，啊总共是咱莫拄着吼，啊咱真正若有小可最近吼，听讲也有流行感冒，啊，佫有新冠，啊若佫转过做南做伙，毋知要倒一项咱毋知啦，真正即个平安也未完全安全迄落啦吼，安全来临，咱大家细致哦，除了挂口罩以外，即嘛连爱喷迄个防蚊液就对啦吼。巡道清刷，吼，即拢大家提醒哦吼。最后啊，咱即个有甲中兴教会来登记即个裤带吼，啊，咱集兄弟吼真好用，因为伊裤带真软，真好用啊。已经第一批有到货啊，啊，你若讲要去领吼，啊，去遐纳钱，啊，咱通好甲钱寄吼，咱的中兴教会，咱的太子庙遐已经到货啦吼。啊，有两个迄个裤带的头，这是耶稣，啊，这是即个希腊文的吼。啊，你若有订的，啊，咱会当去随去办公室礼拜煞吼。啊，若有人要继续订，咱后一抓，等7月底再搁送一遍，啊，互咱做爸节礼物就对啦吼。啊，这甲咱做报告。啊，其他呢，我收报内底搁一点仔来补充就结束吼。头一个就是讲，咱的即个后礼拜有祈祷时间咯吼，伊伫祈祷时间后礼拜咱请准备吼。啊，搁另外咱也请来关心吼，有无出席的会友哈，毋若是招伊来教会啦，是讲最近情形安怎，甲关心一下吼。搁另外吼，咱教会迄个脸书哦吼，逐日拢有铺一个灵修的经节，啊，搁一张足水的即个经文吼。啊，咱教会即个小婉姐妹干事吼，足用心甲用落去。啊，咱鼓励咱有哪甲点阅，啊，甲迄个图片咱寄互你的朋友，啊嘛是咧传福音哦吼。好，啊，搁一项是咱即礼拜拜六啦，咱甲只上年报告一下。咱即礼拜拜六的即个上年的聚会吼，有要邀请对高雄来一位穆丽香老师吼，要来甲咱指导各种的迄个安尼律动就对啦吼。啊，所以咱除了上年以外，你若通招朋友，招上年的朋友做伙来吼，毋是刚刚家己来，搁招朋友讲啊，咱来参加看嘛咧吼。你若未信者的兄姊妹兄弟，咱嘛甲招来吼，啊，互咱较侪较老者得欢迎咱来甲鼓励哦吼。啊，最后咱有愿请关心吼，咱青少年伫暑期的时阵吼，啊，互因有一个足好的暑期的时间，啊，毋通互因去网咖啦，去种无正当的所在吼。啊，互因有一个健康的暑假，用安尼来做报告，咱来做结束。上映，咱唱每遍诗歌到390首，咱会众请起立，心思刷请牧师祝祷。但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听痛，圣神的扶持因带帮赞充满，甲咱正大家三甲同在，伫即时直到永世代无煞，阿免。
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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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门，阿门，阿门。咱请坐密道来避讳。好，大家互相请安，大家平安吼。啊，咱天气热啊吼，三楼到中昼顿啊，大家欢迎咱大家吼来享受吼咱的爱心午餐哦吼。嘿，唔免搁出去吼，大家平安。